订阅本频道，不错过任何王一博资讯。10月20日，在2024年 GTSC 系列赛珠海站的职业比赛中，王一博与队友方俊宇驾驶85号赛车，凭借出色的表现和顽强的意志力，获得了 GT3 第二回合的总冠军。这一消息震惊了赛车界，也让众多粉丝和网友为之沸腾。回顾比赛过程，王一博的表现堪称惊艳。面对强劲的对手，他毫不退缩，展现出了极高的驾驶技术和稳定的心态。在比赛的最后阶段，他与李东升展开了一场紧张刺激的追逐赛。李东升作为第三名，一直试图超越王一博，但王一博凭借强硬的防守措施，成功守住了自己的位置，最终获得了亚军。此处原文有误，应为冠军。根据上下文推断，王一博最终获得的是冠军。然而，对于自己的成绩，王一博却表现得非常谦逊。他在接受采访时表示，自己还有很大的进步空间，并给自己打及格分。他坦言，第一次参加专业的 GT 赛事，既开心又紧张，对赛车的熟悉度和掌控还需要继续提高。这种低调与自谦的态度，让许多网友纷纷点赞，称他是高情商发言。王一博的突出表现也引来了意大利解说的称赞。解说员表示，王一博就像是一面过不去的墙，防守得太好了，丝毫看不出是第一次参加比赛的新人车手。而网友们也对王一博和李东升的角逐赛给予了高度评价，认为他们展现了非常棒的体育运动精神。王一博的获奖还引来了文旅的关注，文旅中国在微博上发文为王一博加油，并定义了他的一博精神：热爱、坚持、卓越。这种精神不仅体现在王一博的赛车事业上，也贯穿在他的整个职业生涯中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王一博在赛车领域的成功并非偶然，他一直以来都是个运动达人，个人爱好广泛，包括赛车、滑板、街舞等。此前他已经有了丰富的跨界体育经历，并与大型运动会结下了不解之缘，从职业摩托车赛车手到中国滑板运动推广大使，再到冬奥文化推广使者、冰雪运动推广大使等身份，王一博一直在用自己的影响力推动着体育事业的发展。此次在 GTSC 系列赛中的夺冠，更是让王一博成为了赛车界的焦点。他的成功不仅让更多的人开始关注和喜爱这项运动，也为赛车界注入了新的活力。可以预见，在未来的赛车比赛中，王一博将继续展现自己的实力和风采，为中国的赛车事业贡献更多的力量。最后，让我们共同庆祝王一博在 GTSC 系列赛珠海站的成功夺冠，并期待他在未来的比赛中创造更多的辉煌。同时，也祝愿中国的赛车事业能够越来越好，吸引更多的年轻人加入到这项充满激情和速度的运动中来。节目最后，希望小伙伴们订阅本频道，本频道专注王一博的新闻资讯。